来和行戏，很辛苦哈，今天晚上很冷，还邀请你来。你在的布杜拉班纳，我们今天要问的就是曼古拉班纳阿米斯，你可不可以简单的描述一下曼古班纳？班纳是阿斗no阿塞，tapi pakai itu adopan， 要鸡蛋。用那个班纳射到那个猎物，还可以给家里的饮食发灯泡。家里的小孩子还有老人饮用。布拉班纳它的用法它的狩猎，就是阿斗。那你那你那妈妈那个啦班纳，奥拉那才是你知道吗？你以前的，你以前用什么？我的阿塞阿问。阿问咯，一般的阿问。是比多奈。比多奈。因为比多奈它它的弹性很好。哦，弹性。比多奈个bisa anu以前哦，要怎么做呢？拉安静啦。本来有没有像这个一样？然后还要你出去身后你撒个把，让它能够怎么练，知道？还有抖音。好，毕竟啊是这么饱吗？今天还是这个炖上。在那大赛看你的臂力，要拉多少拉力你就做厚一点。如果是你的身材呢，有这么大吗？就比这个大都有。比这个大也可以。哪要去啦？伊朗好像很少。伊朗很少呢，阿米山是都是阿乌罗，比多奈。比多奈。哦。大部分都是比多奈。你那里以前做的马扎黑跟你有没有一样？一模一样哦。不是，马赛，不然的ini tuh ya。不然哦。就是拿的时候才不会滑。这边。打地弯。打地弯，这样手这样抓，应该这么长可以了。不然都不溜，固定了，然后呢，我们说也呢，剑呢？剑是用胡了。剑要用那个剑笋的。剑竹好不啦？哦，剑竹子。然后。你前面有那个铁片。啊，还有铁片哦。哎呀，那不然你猎物怎么会射得进去啊？马的铁片嘞，以前没有铁片啊。有马拉图。马拉图。还有mana把几根盘拿来。其实马拿来把这做好，然后用绳子绑啊。固定哈。固定哦。那个箭还要射到那个猎物。用竹子的话，你轻啊，很轻它没有办法射到猎物。射到肉。比竹木的肉哈。前面有一个铁片。有吗？阿老对是也就有铁片的吗？有。你以前的时代，小时候就有铁片了。就是手打猎才有啦。打猎才有哦。对呀，它装在上面啊，如果比赛用的话就没有。比赛用的还好。就是表演用的。表演用的。就打猎才有。马拉山。马拉山其实马拉都做好了。然后，你把咖啡还是你射的时候，你射才要射还是把咖啡蛋都固定？把咖啡蛋呢，一只就已经装好了。那你去山上的这个咖啡一路都那多里面丢？在你那个路上上，在那个。那个放那个的。放那个。对啊，剑。剑，好像有放剑的那个火锅。就杯子这样。哦。然后你要。放哪？呀，
拉住，拉住，然后拿要射的话就拿这样，射那个马达妈目标伊，发挥那个发挥是马达妈来得及，没会来法会得及吗？是很少啦，因为法会你射不死啊。我们那个米阿拉你呢？如果你们以前是猎什么？大部分都是树上的比较多啦。树上的我妈妈呢？有老蛙，有佛哈，有阿央，阿米斯鸟类，只有鸟类跟佛哈而已哦。哎呀，还有飞鼠啊。鸟还有飞鼠，最大的是什么？是三枪，哎。三枪哦，有满这，满这里可以打得到哦。可以打得到。满这哦，不错哦。啊，一天可以打几次？就打一次就回来了，还打几次？打一次就好了。好，好。再来就是武功剑行的班纳，阿米桑古尼呢啊，saka阿鲁，还是班纳？是阿米斯的吗？阿米斯，本来阿米斯就有做，还是我们去偷学别人的，还是我们阿米斯本身就有？老人，那阿山就有了，不知道哪里学来，我们就不清楚了。你那我们那里有吗？有使用过吗？比如说你这个年代。我们这个年代有看过啦，没有使用。没有使用过。看过。阿公有没有使用过？有。马来了不慢整有是吧？有。而且他们一定要生活嘛，一定要想办法米色嘛，好。那个米大的你跟阿米斯的跟达鲁布有啊蛋的有没有一样？有班纳。班纳是一样，是做法好像不一样。不一样哈，我们阿米斯的跟这个差不多吗？阿米斯的就跟这个竹子的。阿米斯都是竹子的，你说好。这个可能是别组的，不要。伊拉兰可能弹性不好，因为我们会选择比都奈啊嘛，还有弹性很好。弹性很好又轻。你贵注意这个是？我不行。比这个。会弹性不好。主要是选比都奈是。比都奈它的厚度很厚。耐力够。耐力够，有。强力。弹性很好。就是这个三个。强劲很好，耐力够。第二回呢，你就是用这个，现在的流行这个铜腕哈，那个萨拉曼，可以这样做吗？萨拉曼现在好像会伤到人，就是没有人在玩了。没有人在玩了，也不行，好学校也。对啊，你在射到人会受伤啊。所以没有当玩具。没有当玩具哦，现在可能我们要教学生，可能他的这边我们要用那个用布包了，就不会射到人会受伤。那萨拉曼姆林呢？这个只是给小孩子知道说我们以前有弓箭。哎呀，好，进入第二个主题，说为什么要制作弓箭？巴纳呢？它主要的功能，可以再讲一下它的功能吗？阿叔。应该那多阿塞也可以做防御啊，是吧？那不阿拉就是有敌人侵略你的部落的时候，可以抵挡。用这个射。抵挡他们。防御作用。再来就是打猎。狩猎的功能。它有这么好的功能哦。第三个是，丰年祭的时候，节气都会表演比赛。对，节气就是要用。射箭是。还这个样子好。表示我们以前也是有使用这个箭吗？对呀，射那个靶，然后。就是好玩的。有比赛。好，有这个比赛吗？有啊。米在几来米在？对主的有啊，花莲有啊。花莲阿米是有吗？我们台东也没有呢。花莲有很多比赛，就是不能走都有。阿多帕呢，就是防御嘛，然后再来打猎，然后再来就是丰年祭的时候表演的，还有那个节目的。射箭比赛。他伊他在物质上的帮忙，就是给我们祖先阿塞的就靠这个吗？
就达拉嘎，它有没有完全靠这个巴纳？最主要嘛都还是放现金啦。主要是放现金哦。来打猎，然后射箭就是业余就是业余就临时这样。临时想要吃。对，就去山上回来就有肉啊。以前没有事情嘛，试试手气，想到说大家路途家呀嘛，大家慢做噻，然后就临时做一个，每一家都有吗？剑可能呢？不一定有嗜好的人才有。有比较很会的，很厉害的嘛。他有这些兴趣的才有。有兴趣的，一般的佛牌亚会吗？佛牌亚没有，只有男的。佛牌亚可以摸吗？不行。哦，你有禁忌哦。女生不能乱摸我们男生的那个狩猎的东西，打拉杆都不行。都不行。女生都不行有禁忌哇，第三个就是说如何做，为什么爱迪来部落都是谁在做？都是男人做会做的有都不一定是每个人都会做，都是男生在做。男生在做。他们有特别说我要做吗？还是说自己想要去射猎物，是比达拉嘎是比射啥才做？对，是应该每个人都会做了。每个人都会做，只是要看什么材料，要学什么材料。它制作的步骤有哪些？它的流程，它的流程，第一个是先去砍竹子。然后给它剥开。然后削的你要的那个。削平หั่的削。削薄要不要泡水？不用。马上就要那个吗？马上就可以做吗？先给它用。要不要烤火？对呀，烤火才会硬。要烤火。要烤火。给它烤干。打了然后都那么你要现场吗？还是那个熬带回家？带回家在家里啊。你要拿的时候要多长？你有自己的尺寸。差不多。几个大概有没有它的一定的标准？来呀。这样是几公分？一个手这样差不多5尺了。5尺。要拿5尺的烤味儿，然后削剥开削薄。削薄。搞得起来。用麻绳。麻绳。用麻绳有力量吗？这个不是麻绳。这不是麻绳那个以前人家做。麻绳就是以前的。用自己去。那种绳子。要很粗吗？太小了。要很粗的麻绳有没有小小的一个？没有那么粗了，就这个大一点了。这个大一点就好了然后呢，它有没有禁忌？除了这个步骤，然后女生可不可以看？也不行。不行。如果你踩那个我脸不能给女生踩。不行，都是自己男生来做。都是男生自己处理，女生都不要去碰。它的步骤就这样而已吗？烤一烤，然后绑一绑。这边也要挖水沟吗？挖一点。要那个绳子才会跑然后你说这边还要再加。那个绳子。不要丢它有那个管子，不会滑。流汗的时候。对呀，抓的时候这样很稳。要瞄准的时候因为有绳子固定瞄准的时候才不会。不会熟了，所以不会滑。主要是手不会滑。抓比较稳定，手不会滑好，再来就是时间，通常在哪一个季节制作会比较好？冬天、夏天，还是秋天？这个竹子通常都是在秋天比较
较适合？因为竹子秋天呢比较硬。哦，秋天比较硬哦，为什么？秋天它会长嘛，3、4月就长竹笋。对，到要进入冬天的时候。哦，秋天比较好，冬天就干掉了，哪一张号？秋天这个季节刚刚好。刚刚好。哦，那你拿的时候有嫩的，有老的，有3年、5年的，有没有这样？就是一般的就是它是绿色的。绿色的。然后你要采那个比较老的，它是黄色。哦，比较老一点，几年过来比较老才会变黄。3、5年吧。变黄色上5年多还是3、5年？绿色的话就是1年、2年。1年啊，1、2年的。还那个老外老外好买个什么？就3、5年以上了，一看就知道了。有没有人拿黄色这个颜色？点点都黄黄。对对对，那种颜色黄黄的。买马拉过来还是？就像那个黄黄。哦，那个你那都刚黄可以吗？就是很老了这样。那不行。还都买X多嘛，找外。那还是要看竹子的年龄5年的，3到5年。3、5年就它会变黄了。你们拿的是黄色的还是绿色的？黄色的。哦。绿色的就知道它是1、2年才刚出，还不够。炒个 X。秋天比较好就对了，然后颜色要偏黄。越老越。对，黄色就表示它已经很老了。很老了，比较耐用了。比较硬，比较老，比较好。就弹性比较好。弹性比较好。再来就是要花多少时间上啊？就把它这在要这里预估。2、3天。要2、3天。还要烤，还要弄绳子，还要剪，还要做那个剑。还要做剑，剑会不会很麻烦？就是找那个细的那个剑竹啊。剑竹还要给它一样烤干啊。买的时候也是上5年的剑竹吗？应该是要。要也是要2、3年，买的时候也是黄的，也是3年以上啦。都是比较以前的老人家会摸啊。对呀，比较硬。他还要筛选，不是吗？多拿几个。对呀，都拿，最起码看哪一个比较耐。10几只啊，不是一只而已然后一箭射出去就不会回来啦。你没有射到猎物的话就。那个把那就1个、1、2个，箭要做10个以上。万一你瞄准不好，那个箭就找不到了。就不会回来啦。说的也是。对啊，你拿箭射出去就不会回来了。要做10只到20只，一定要有猎物了，不然你空手会。对呀，你射出去。老人家会生气呢。就是这个100%会中到的话。不是100%哦。你这样没有瞄准器啊。对吼。就是大概就。也不一定的万一那个猎物很敏感、很聪明的，你箭还没有来，它就跑掉了。不是你射出去也不会射到。就共步了。说的也是，有没有说打1次，然后还没有什么，然后再补，有没有这种？对呀，他1次。有没有真喊说那么大只鱼，你的箭你会打到它的腿，它还会跑啊？还要再补啊。还要再补1次，所以要多做几个。做20个。那个箭就20只以上。看嘛喂你修好了，补我的也不会反正。也是用熬嘛吼。都把那。要射的时候很帅。还说1根啊。然后他如果运气很好，射1次，中了就回家了。然后那个芭娜呢，还要可以用吗？可以用多久？还可以放多久？如果你射出去可能会被猎物会弄断啊，就没有了。那后面的呢？剩下的呢？剩下的还可以下一次用啊。保留哦。保留。还可以留，可以放，因为有处理嘛，像这样就不会有虫，不会虫害吼。制作的时间大概3天呐吼。好，地点呢？你上哪里入读还是在家里？在家里。在家里就可以了。打罗案呢？也可以。在打罗案也可以吗？会不会有人去拿顺手拿，还是觉得你的芭娜很厉害，会给你偷拿？不会啦，那个以前老人像这样的都不会乱拿。不会乱拿吼，
就很自己做就对了。自己做的东西都自己在用。我记真嘞，会过去找那个耆老咪哩在是把哪个个什么那个秘书会不会去请教？只是看着就会了，不是很困难的事啊。看就会了。啊。你给多哩马古嘛，不是不会吗？他就会试啊，那个孩子的时候你他做的时候还是要试。如果你拉不动的，比如说太厚了，就刚刚好你的背力啊。像我们没有背力的话就薄一点。越粗背力越难。越厚的话，它背力要拉得够。它的。你等好。它的力量就大，射得很远啊。很好。这个就是要训练啦，瞄准。够不够？那个我膝盖，马来呀，如果很薄的话就很轻啊。它很轻雕死那个，如果很硬的话怎么拉都。这个你用力拉，然后那个射出去就。这个怎么拉就拉很硬啊，这样子弹力不好，那个射到旁边而已。对呀，如果很硬，背力很大的话就射。如果这个很软的话，很水底腰水瞄准的射。卡瓦山的就射。也有。越硬的距离越远啊。硬的距离越远哦，我要记一下，硬的距离会比较远，那薄的呢？就比较近。距离比较遥远，薄一点的就比较近，然后有分。还有那个呀，材料一大，比如说像昂问都要种在很远的地方。工具。都在你的田野的旁边啊。田旁边。都有自己种的。老人都会种啊。每个老人都有种肥土奶嘛吼，是比嘛拿当工具。没有，他们以前可以做盖房子啊。盖房子也可以用肥土奶，还有做板纳。它的剑是那个有垃圾嘛吼，跟那个肥土奶没有关系嘛吼。没有关系。他怎么知道要用剑笋呢？因为那个剑笋，它的那个竹子就是刚刚好，那个剑的size 尺寸。尺寸啊。为什么不要用几浪呢？钝的吗？几浪会比较稳啊。几浪不会直啊。几浪不会直哦。我这来的时候腐乱。腐乱有很直吗？很直。回去看一下。我只是拿它的产季了，没有。对呀，那个腐乱很直。直来。我这类腐乱才适用。因为它长得刚刚好，这么大。整粒吗？腐乱盘的圆圆的。整枝。不用剖开哦。不用，一枝啊。就是一枝刚刚好，它的尺寸，然后。可以当那个剑啊。它的这边也要挖那个嘛呀，比线。有要挖。也要做一个挖的，然后这边要削果嘛。上面你要削果，然后再接那个铁片，然后它才可以这样子。原来我以为还要剖瓣。没有，是。整枝建筑下去做那个。它的一枝差不多跟这个原子笔大一点，刚刚好。像我的手指头。对。这样。还有使用的竹子是哪一种？肥土奶嘛吼。你刚刚都已经讲了。那事前准备哪些材料都有了嘛？都讲好了。制作过程需要哪些工具都有啦，就是肥土奶。刀啊。对，刀。小刀。对。小刀这样。对，小刀一定要有小刀，两个小刀，就这样取就好了吼。那你那对不流行的嘛都板纳，都用手枪了。现在有板纳只有在表演用而已。板纳就是表演的啦。现在这个时代就是表演在用。大概是在哪个年代才有用到弓箭比较多？你的阿公的阿公吗？还是你小时候就没有了？你已经60。日据时代吧。日据时代才有啊。日据时代有没有用那个来去打日本人？不敢。不敢啊。那个箭还没来日本人的手枪。来不及，那时候有枪啦。
日记时代只是打猎，打猎，还有那个打飞鸟，然后自己吃的，想要吃什么就用这个来打猎狩猎用的。所以现在这个年代，只是我们做这个就是给表演给小孩子说什么能上啊，这个怎么弯，笔图那可能没有地方拿了，我们只能拿竹子，然后给它削薄一点，然后再给它用火烤，然后这样子。今天这个罗哇，那个剑不能真正的呢，要假的，只是这样表演，这样一上人不行，这个也算危险。一般小孩子打人会很危险，所以我们就没有使用。好，谢谢你今天的配合，还有补充的吗？就反正是第二我讲一下故事，你的阿公有没有练到满正？我也可能你补充的。就那倒是没有人，现在阿公时代有在用，没有在跟他们去实际的去跟他们熟练，然后回来就有3团。山珍海味，福鼎也可以用这个色吗？不行。不行哦，海边的有海边的。对呀，水里有水枪啊。水枪跟这个不一样哦。不一样，完全做法不一样。我以为说两用嘞。不行。山下海都行，不行哦。不行。这个专门山上的。海边的有海边的。海边的。是哦。那现在的话，我们用这个去打可以吗？打鱼啊？不是，打飞鸟。飞鸟可以啊，可以做。还是可以。可以啊，还可以。以后回去的时候还是要做一个真正的啦，带学生去山上体验一下，把它打嘛，再说啊，因为以前的人呢没事，他们身体锻炼得很好，所以还可以追猎物，还可以追那个蛮正。现在的人可能营养太好了，走不动也跑不动。好，谢谢请旭，今天你的时间解释的那么丰富，讲得很多，谢谢，好赖。好赖。